学语文，学思维，学英语，二到八岁上斑马，斑马 AI 课，邀您观看锦心似玉。这王家怎么突然就改了口风？之前不是还口口声声的说要娶二娘的吗？谁知道呢？江夫人昨日突然登门拜访，改口说要娶十一娘。我姐说考虑考虑，似乎王家是铁了心要娶十一娘，说是只要十一娘愿意嫁过去，有什么条件尽管提。不管谁嫁到王家，都是为忠哥的亲事出力。只是那一日十一娘已经牵扯进来，恐怕……我倒是觉得这样更好。十一娘是个有主意的，不好拿捏，不如顺着王家的意思把十一娘嫁过去。至于那日的事，只要吕姨娘在我手中，料他也不敢乱说话。也罢，眼下忠哥的婚事才是最重要的，日后若没有江家的支持，哪个妹妹嫁进来怕是也没用了。这些日子二娘总是让人送来一些小玩意儿，忠哥很喜欢，看来也是缘分吧。那就这么定了。老爷。嗯。青铜。老爷。哎，你这是干嘛呀？起来起来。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我求求您了，您不要，您不要把小十一嫁给那个王玉。那个王玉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全京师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呀。老爷，要是小十一嫁过去，那就是让他生不如死啊。老爷，我也不想让他嫁给那王玉，可姿势体大，关乎到我整个罗家和永平侯府，岂能说不嫁就不嫁呀。老爷，我这三年在余杭吃的苦遭的罪我都能忍，可是老爷，十一也是您的亲生骨肉呀。老爷，难道您就眼睁睁地看着他往火坑里跳吗？老爷，求求您了，就看在我们以前的情分上，您就帮帮十一吧。老爷，老爷，我求求您了。老爷，老爷，我求求您了，我求求您了。我去找大太太再商量商量。啊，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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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爷回来了。哎，啊，夫人，您坐。夫人，那什么，跟茂国公府的亲事，我看就算了吧。老爷，尊哥的前途和罗家的兴衰可都靠这门亲事维系着呢，怎能就这么算了？可那王玉是出了名的浪荡子啊，他流连勾栏瓦舍也就罢了，他还蛮横暴力，欺男霸女，你总不能把我女儿往火坑里推吧？火坑？这些年我连嫁妆都用来贴补家用了，老爷竟然这般怀疑我。其实吧，我也不是这意思，我只是……
老爷，一个庶女能嫁到王家当主母，未来的茂国公夫人，这是福分，天大的福分。这道理是没错，我也知道你是为了尊哥和我们罗家，可是女儿不愿意啊。我这个做父亲的总不能逼着女儿出嫁吧。婚姻大事凭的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怎能由得孩子的性子？老爷放心，我自会让他心甘情愿地上花轿。行吧。十一啊，你不用太担心了，我去求过老爷了，毕竟你是他的亲生骨肉，他不会眼睁睁地看着你嫁给那个王玉的。娘，你忘了当年你刚刚小产，我们就被赶到余杭，父亲虽然有心过问，但他也不得不听大太太的，如今亲事利益盘根交错，牺牲我一个小小庶女，对他来说又算得了什么呢？而且我听说自从老爷定幽以来，家中的一切花销用的都是大太太的嫁妆，只怕现在老爷的话不管用。给我把他们拿住。这太太这是怎么了？母亲，我们是做错什么了？这个你应该认得吧。小姐，十一娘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私卖绣品，罗家是短了你们吃的还是短了你们穿的？大太太，我们一定不敢的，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误会？这绣品是从仙灵阁拿回来的，做不了假。母亲是不是误会了？仙灵阁的简师傅是女儿的恩师，女儿只是想将这些绣品拿去请师父指点。那好，我这就把简师父叫来对质。太太，要怪就怪我吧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看到十一娘的绣品精美，便让她拿去换钱，是我太贪心了。您要罚就罚我吧。不是，全是奴婢的错，是奴婢偷偷将小姐的绣品拿出去卖的。大太太要罚就罚奴婢吧。你们在胡说什么呀？既然你们都承认了，那好，来人，把他们俩各打20板子。哎，母亲。许妈妈在，给我数清楚了。是。一。娘。母亲。是我的错，绣品是我卖的，跟他们无关啊。二。十一娘，你不是没有错吗？母亲怎能罚你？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您要打就打我吧。三。十一娘，今日的事儿是做母亲给你个教训，没有规矩不成方圆。四。在罗家我就是规矩。五。六。母亲，女儿真的知道错了，从今往后女儿定当安分守己，绝不敢再逾越。
十一娘，知道你就是明事理的人，今日之事就罢了，再有下次，定不轻饶。世子，烫！哎呀，毛手毛脚的，还不快退下去！是。哎，娘，罗家真答应了？那当然，为娘还能骗你不成？太好了，您果然没让我失望，您最疼我了。只是娘不明白。你为什么要坚持娶罗十一娘呢？你姐姐说了，二娘机敏聪慧，是她们姐妹里面最出众的。姐姐懂什么？行了。哎，你怎么走了？不吃饭了吗？美人在望，饱了。这荒唐孩子。娘，伤得挺重的，您千万不要乱动啊！才六大板子而已，敷上了药，很快就会好的。对了，冬青怎么样了？我已经给他上了药，让他休息了。冬青这个孩子呀，是个重心的，也没枉费你。这么多年拿她像亲妹妹一般，娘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够谨慎，才让大太太抓住了把柄，连累了你们。孩子，你说什么呢？要说连累，是娘连累了你呀。这大太太，她瞅准了，我就是你的软肋，把你拿捏得死死的。也怪娘。没本事，什么也帮不到。可是孩子，娘想好了，这茂国公王家，咱们是万万嫁不得的。等明儿一早，我就去茂国公王家找王夫人，我就跟她说呀，你打小就有科疾，落下了病根儿，兴许她能改变主意的。只是这样一来，娘担心影响你日后的义亲怎么办？娘，你只为女儿打算，那你自己呢？这要是坏了大太太的事，她不会放过你的。孩子，只要你能好好的，让娘做什么都愿意。好了，不担心了啊，娘会想办法的，没事。好了，娘，我们离开这儿吧。我们下个月初一就走，我们再也不回来了。你别动！你说什么？你想要逃婚啊？不是孩子，不行不行，这我怎么从来没有听你说过？我怕您反对，我就没敢告诉你。不行，真的不行，孩子，这要是被大太太抓住了，这不打断你的腿才怪呢！不行，这个法子太冒险了，更何况就我们离开了罗家。我们又该怎么安身立命呢？娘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可以靠刺绣技艺来维持生活。现在以我的水平，我们吃穿用度不成问题的，你不用担心。我还是觉得不行，就凭我们现在的样子，恐怕
回余杭都很难啊。娘，你还记不记得曾经救过我们的林公子？到时候我们就坐他的船回去，我们都说好了，你不用担心。没想到你都把事情安排得这么妥帖，看来我的孩子真是长大了，又聪明又勇敢。好，娘就听你的，只要你能高兴能幸福，娘做什么都愿意，不管将来发生什么事情，娘都会支持你的。我亲自缝制了这件嫁衣，我一直期望能够穿着它嫁给侯爷。小姐，收起来吧，再也用不上了。就这样把你嫁到徐家，娘这心里实在是于心不忍啊。娘，对不起，是女儿给家族蒙羞了，女儿有愧，但这一切都是女儿自己的选择，日后也定不会后悔。好女儿，听娘一句话，你虽然为妾，但也并不是毫无机会。元娘已经油尽灯枯没有多少日子了，她费尽心思想要推上位的妹妹只不过是个庶女。女儿明白母亲的意思了，我是乔家嫡女，身份尊贵，她只是一个庶女，怎能与我相提并论？如今我先她一步进入徐家，我定能很快的让侯爷爱上我，我要让侯爷眼里心里只有我，再无别人。只要有了侯爷的宠爱，再加上太夫人又对你另眼相看，有一天只要你胆下自私，你放心，有乔家为你撑腰，万事皆有可能啊。
莲房，谨遵母亲教诲。错了，那些不能走正门，只能从侧门入。哎，你这救援，我们初来乍到，不要生事。是，起轿。小哥，孝子只能到这里，照规矩还请姨娘步行入内。天这样下雨，地面积水，姨娘行走不便，还望小哥通融一下。我们把轿抬到院里。好吧，请教，请教。起什么轿？还懂不懂规矩了？张妈妈是吧？啊，张妈妈，我是夫人身边的陶妈妈。张妈妈是老人了，这纳妾的规矩，想必张妈妈是懂的。还请姨娘下轿一步入内。陶妈妈，不是我们不知礼，实在是这礼不可废。还请姨娘下轿一步入内。莫要误了吉时啊。我们进去吧。哎，姨娘，姨娘，老奴好心提醒您两句，今天是您大喜的日子，这散与散谐音，可不是什么好兆头。我们乔府可没有这样的讲究。把伞收了。小姐，收了。姨娘，这叫遇水为财。什么时辰了？侯爷怎么还不回来？
今儿可是连房过门的日子。娘，您多虑了，不会有事的。四哥近日一直忙着追捕逃犯的事情，兴许是忘了时辰。娘，侯爷身负重任，因公忘私也是常有的事。如今我和五爷能够陪在您身边，尽孝心享天伦，那也都是倚仗侯爷的庇护。你呀，平时也多帮着点侯爷，别这么懒。嗯，果然还是丹阳体贴懂事。元娘呢，能干孝顺，只是太要强了，总是和侯爷说不到一块儿去。我想着呀，这个莲房善解人意，一心又扑在侯爷身上，日后若是能像你对待宽儿这般，成为侯爷的贴心人，那我就心满意足喽。娘放心，侯爷一定能明白娘的一片苦心的。孩儿给母亲请安。五弟，弟妹。姨儿啊，你总算回来了，赶紧去看看莲房吧。啊，今日有些疲惫，莲房那里改日再去吧。那怎么行？这人家莲房刚过门，你就让他独守空房吗？他不放心，才不敢睡呢。赶紧去吧。是孩儿考虑不周，应该顾及他的体面，母亲不必忧心，孩儿这边去。侯爷，侯爷奔波劳累了一天了，是否有些疲倦？妾身为你抚琴一曲。这是侯爷最喜欢的戏白词。屋里燃的是龙涎香，听姨母说，这是侯爷最喜欢的味道，我便拿来熏了熏屋子。是莲房说错了。如今我已经是侯爷的人了，不该再以姨母相称，只是这么多年我已经叫习惯了，还请侯爷不要生莲房的气。那莲房这就伺候侯爷沐浴更衣。我非良人，你何必如此？你又怎知我不是甘之如饴？从我见到你的第一眼起，我就将你放在心中。我可以给你一个终身安乐的归宿，保你一生衣食无忧，但仅此而已。我要的不是这些，我只要侯爷肯给我机会。夜深了，你早些歇歇。侯爷，
侯爷，您不要走，就留下来陪我一晚，哪怕只有一晚，好不好？来日方长，我不信得不到你的心。侯爷怎么回来了？乔姨娘今日才刚过门。旁人家纳的妾室都是欢天喜地的，像这般愁眉不展的也只有侯爷您了。你今日怎么话这么多？还不是替侯爷您觉得心累，既要为公事奔忙，又要为后宅操心。旁人纳妾室都是多了解语花温柔香，对侯爷来说只不过是多了份责任罢了。乔姨娘无端嵌入我徐家，也不能冷落她。你让人多留点心，她有什么需求尽量满足，切勿怠慢。知道了，侯爷。那我歇一会儿。听说昨夜乔姨娘等了侯爷半夜，结果侯爷进房做了一盏茶的功夫，便去了半月畔。乔姨娘自己坐在地上哭了半天呢。竟有此事？我还想着侯爷待他总该和那两位不同，看来这位乔家娘子也不过如此。谁说不是呢？是谁在那里？给我滚出来！太夫人，好大的胆子！主人的事儿也是你们敢议论的？看你们是活够了。太夫人，我错了，求您饶命，以后我再也不敢了。叫人牙子过来，把他们两个发卖了去。太夫人饶命。哎呦，妾身来的不巧，打扰太夫人用早饭了。哎呦，莲房来了，来得正好。你看我一个人吃饭没滋没味的，那快坐下。来，多谢太夫人。真是难为你了，看看这张小脸，清减了不少。近些日子呀，侯爷公务繁忙，一时劳顿那也是有的，你要多体谅着点儿，等得了闲，慢慢就会好的。侯爷在外奔波，莲房只要照顾好自己，便是为侯爷分忧了。嗯，好，好。太夫人，没过几日就是去慈安寺祈福的日子了，我抄了一些经，定能保徐家平安。哦，你也是个懂事的。太夫人，不如让二位姐姐坐下一起吃吧。他们会回自己的院里去吃，你把自己照顾好，多吃点儿。看看你，来，多吃。太夫人对妹妹真像对自己亲女儿一样。你还真说对了，莲房打小啊，我就把她当亲闺女一样对待。现在好了，都成了一家人了。太夫人，莲房尚未给夫人敬茶。哦，您先慢慢用。嗯，妾身告退了。
真是个懂事的孩子。去吧。哎，我说你们两个还站在那儿干嘛呀？快回自己的院里去吃吧。是，去吧。让两位姨娘伺候着吃了饭，还当着众人的面说要给她撑腰呢。我看这太夫人也真是太偏心了，这只是个妾呀，真如她所愿做了继室，那以后哪还有我们尊哥好日子过？母亲也是看在乔夫人的面子上可怜她罢了。不过是个妾，成不了气候的。夫人，乔姨娘来了，让她进来吧。是。妾身来给姐姐请安。姐姐身体可好啊？本就是苟延残喘，哪里称得上好不好的。姐姐莫要多思，还是安心静养比较好。姨娘，敬茶。姐姐，跪下。姐姐，请喝茶。岁月冷饮